我是公务行业列车长的110年10月8号双浪9:43，说白了是我的8775次机组发车，用三线开往铜锣也的13线是2辆面路3003，比战斗不登啊。耶、yeah, 我的皮蛋豆腐同音号在松安站准备通过。耶、yeah, 超感动的，我的300312辆编组的皮蛋豆腐同音号300312辆编组、哦，8775叫我三姐看东路就发车。刚才是如果小朋友跟妈咱们都都用不到，就刚才跟他自己讲的，超感动。好吧，9:40通过，刚才自己在讲，只能说我还等中午的我的首那个什么首度跑载客跑车是吧？首航量，谢谢各位大家。